口。咱俩喝一口。慢慢的，好。凉了，这个味。儿子，爸爸感冒了怎么办？对呀，爸爸感冒了怎么办呀？热鸡。来吧，爸爸给你打一针预防的。来一个。你撒个娇呀！那我问你，你是女爱爸爸还是爱妈妈？两个都喜欢。哎，不行。妈妈。那让妈妈给你倒吗？妈妈可以给我倒吗？可以呀。哎，我不给他。你给他嘛。那你是爱爸爸还是爱妈妈？妈妈。那我就不给他。你就给他嘛。我就不给。再问你一遍，你爱爸爸还是爱妈妈？遇到难回答的问题又不说话，你总是这样。妈妈，那你别喝。爸爸。啊？再说一遍，对着你妈妈说。爸爸。你好好说那个爱字儿。你好好说一次吧。爸爸。爱我一次这么难。爸爸。鸡腿的鸡腿。香不香？我给他放一个，他会给我2个，你信不信？信。试试好不好？哇，这么多呀！哇，好多呀，好多！啊，怎么没有？怎么没有啦？怎么没有？怎么回事啊？哎呀，锁门了。在头上呢。啊，飞你头上了，不好意思，对不起。挖了个手的东西。怎么回事啊？怎么回事啊？怎么了？你怎么一声嗓子不舒服啊？嗓子有点不舒服，可能有点感冒了。要喝口水吗？行，给我喝点吧。谢谢你。你别喝儿子的了，喝这个吧，都是700毫升大容量的。这杯子真不错呀。当然了，现在天气越来越热了，我特地买的是洗墩墩桶，方便出门随时补充水分。干杯！哎。哎。
谁先亮镜子，高阶前当风光年，高上许多小眼睛，一生心如难更高。我先吃来了棒，行，吃点吧。能吃这葡萄呀？吃这个，还吃的那啥葡萄？葡萄，吃点吧，吃吧。我吃这个呀，我不要吃这个，我这什么？什么操作这是？你吃饱了吗？妈，我吃饱了，嗨，拜拜。烤鸭。好吃吧？好点。苹果。给妈妈一个。谢谢宝宝。柠檬汁。你要喝柠檬汁？行，那你等着，给。巧克力棒。哇，这咋还有完整的呢？榴莲。榴莲小蛋糕。哇，不对。牛奶。拿来吧你！快要出来了，快快！